肝脏移植权威陈信明医，过去曾在彰基服务超过30年，但如今医院张贴公告与陈医师契约期满，全因为这件事。当时我们是有接到举报，曾经接到举报，就是说他可能在中国，不管是进行教学或者是协助手术等等。摊开他的经历，专长尸体与活体肝脏移植，但检方查出他涉嫌与药商及地下会对业者组成中介集团，借看诊机会牵线有换肝换肾需求的病患到中国进行器官移植，肝脏供体费落在150万至179万台币左右，肾脏供体费则落在89万台币左右。因为他在没有报备的情况下从事这样的医疗行为，那我们也只能以有违反医疗伦理的疑虑，然后做出这个不续聘的处置。收费标准曝光，从移植到术后照顾、中国医师报酬等等，依照行情不等，每位病患需付出300万到750万台币左右。但曾有病患因为移植失败返台后一周内就过世，彰化地检起诉陈信明医。对陈信被告，具体所处有期徒刑6年，并查扣及申请没收不法所得，总共2037万元。多数病患并无法因此长时间的延续生命。实际求证陈信明医现今所任职的医院，院方表示陈信医师与其他医疗机构任职期间的医疗事件已进入司法程序，不便评论。三立新闻许淑伟彰化报道。